欧罗巴快船任务和欧罗巴上可居住的水下世界的可能性。美国国家航空航天局于2024年10月发射的欧罗巴快船任务，旨在探索木星的卫星欧罗巴，并确定它是否有适合生命的条件。欧罗巴被认为是我们太阳系中最有希望找到可以支持地球以外生命的环境的地方之一。欧罗巴快船任务的主要目标是评估欧罗巴地下海洋的宜居性。该航天器将进行一系列飞跃，距离欧罗巴表面16英里25公里，收集有关其冰壳、地下海洋和支持生命潜力的详细数据。特派团的主要目标包括绘制地表地图。欧罗巴快船将使用高分辨率相机和光谱仪绘制欧罗巴的地表地图，识别裂缝、山脊和可能表明地下活动的潜在水汽雨流等特征。描述冰壳。该航天器将研究欧罗巴冰壳的厚度和组成，以了解其结构和动力学。这些信息对于确定冰如何与下层海洋相互作用至关重要。分析地下海洋。欧罗巴快船将使用雷达仪器探测欧罗巴冰壳下方，寻找地下海洋的证据，并评估其深度、盐度和生命存在的潜力。评估宜居性。该任务将评估欧罗巴表面和地下材料的化学成分，以确定是否存在生命所需的有机化合物和其他成分。欧罗巴被认为有一个地下海洋，其含水量大约是地球全球海洋的2倍。这片海洋被认为与欧罗巴的岩石地幔接触，创造了一个潜在的宜居环境。使欧罗巴海洋成为宜居候选的关键因素包括化学成分。欧罗巴的海洋可能富含盐、二氧化碳和有机分子等化合物，这些化合物对我们所知的生命至关重要。能源。欧罗巴和木星之间的引力相互作用产生潮汐力，在月球内部产生热量，这种热量可以提供维持地下海洋所需的能量，并可能支持生命。水雨。哈勃太空望远镜的观测表明，欧罗巴表面爆发了水雨，表明地下海洋可能与表面相互作用。这些羽状物可以提供一种在不钻穿冰层的情况下对海洋进行采样的方法。辐射环境。当欧罗巴的表面受到木星磁场的强烈辐射轰击时，地下海洋被屏蔽了这种辐射，为潜在的生命形式创造了一个更稳定的环境。欧罗巴快船任务是我们探索地球以外生命潜力的重要一步。通过绘制木卫2的表面，描述其冰壳的特征，并分析其地下海洋。该任务旨在确定木卫2的海洋是否可以支持生命。欧罗巴上存在可居住的水下世界的可能性是一个令人兴奋的前景。欧罗巴快船收集的数据将为月球孕育生命的潜力提供宝贵的见解。